有这个15分的有。注意看，在华拥有35个冠军头衔的老外，正在被我们的中国姑娘追着暴走，击倒一次还不过瘾，还想用重拳 KO 貌美如花的俄罗斯小美妞。被暴揍一顿还险些被 KO 的这个老外，可不是一般人。他叫伊丽娜·马兹帕，绰号传武高手。从小就深受李小龙的影响，成年之后就来到了中国练习中国功夫，曾拜访到武僧一龙的门下学习金钟罩铁布衫，与男子选手散打沙皇穆斯里木是一个级别。只不过伊丽娜是女子选手，曾获得过5届武术世界冠军。至今为止，伊丽娜已经35岁，却还在自由搏击的擂台上东征西讨。此次迎战的对手是23岁的李明蕊，绰号奇迹女孩，在武林风的战绩为13战13胜6次 KO。别看李明蕊年龄不大，其实内心有着一颗十分爱国的心脏，所以在赛前发誓，一定会击败老外，让其知道中国功夫只有中国人才有资格练习。话就不多说了，请长按3秒点赞。比赛开始。从体型上来看，李明蕊的体型则是更占优势一些，然而伊丽娜年龄比李明蕊高出了10几岁，体内所富含的比赛经验并不是很多，但李明蕊在武林风的战绩特别亮眼，所以总体来说，李明蕊与伊丽娜的实力几乎相差无几。一位是成熟稳重，另一位则是年轻气盛，两位的碰撞必定会给大家带来一场精彩绝伦的比赛。35次的套路冠军了，是非常的强。但是李明蕊也不是白给的哦。对，哎，原来这场比赛是特别拼哈。是。最近其实李明蕊的状态很好的。对，很好。是。这个拳打得不错。双方我们在试探期间，李明蕊率先发制人，一记转身边拳险些将老外击昏。幸亏伊丽娜抗击打能力强些，不然这一拳所带来的伤害，伊丽娜绝对顶不住。李明蕊的这个状态比较好。是。真的，这个从身体素质来看，其实李明蕊没有这个功夫女王来的强壮。但这个转身边拳太漂亮了，但启动速度要比对方快很多。是再来一次，对方已经防住了。重新站起来的伊丽娜依然将状态恢复好，结果又遭到了李明蕊的重拳袭击，不堪重负的伊丽娜急忙往后拉扯，最后还是没能逃脱被李明蕊重拳暴揍的命运。我们的伊丽娜上次在中国比赛是被这个 Valentina 给 TKO 掉的，这一次呢，竟然能够被李明蕊给2次强毒。李明蕊抓住机会，一回合被2次读秒的伊丽娜，内心肯定有100个不情愿，不过又拿李明蕊没什么办法。面对李明蕊的重拳出击，伊丽娜只能采取保守式进攻，尽量多防守少进攻。那是因为伊丽娜再被击倒1次的话，那么裁判就有权利直接终止比赛。又是命中了。糟糕。好的。晃悠了对方。李明蕊抓住了对方吃后摆拳的这种空档，是连续的。李明蕊真的是大出我们意料之外啊！一开始表现就做转身了。这样赛前这个方便问我，就是对方爆发力怎么样？我觉得跟你说这个爆发力，其实我以为他有力量，但是爆发力不是特别练套路的，应该爆发力很好，而且柔韧也很好。有点晃，站不住了，机会，再一次，应该 TKO，只要再命中1拳就结束，即可结束比赛。是，伊丽娜一直坚持到了最后，利用搂抱来拖延时间，这一现象也是遭到了裁判的警告。毕竟这不是什么好招式，是游走在规则边缘的防守动作。遭到警告的伊丽娜已经完成了任务，第1回合时间即将结束。伊丽娜被2次读秒之后，伊丽娜的任务就是坚持下去活着。好的，没有命中对方的下巴。其实刚开始上来，我看到对方的这种肌肉的类型，我以为很难打，想说很难打，是对，其实肌肉练得太大了，其实影响了爆发力和速度。我刚才也有跟龚艳丽讲了，其实这个伊丽娜的她的胜率不是那么的高，因为她的一个力量跟技巧都没有好好的发挥出来。那李明蕊最近的2战的进步非常的大，像他战胜了捷克的一姐马克萨巴，还有战胜了罗根的师妹西贝尔。
Okay, coach. Okay, stop. Sit down. 那像这个伊丽娜，她本来要去太阳马戏团工作的，因为她身体条件太好了。是，那后来遇到这位法国教练呢，就改练自由搏击。那其实她这段期间成绩不是很。第二回合开始了，经过休整的伊丽娜貌似又活了过来。第一回合利用违规招式坚持到了最后，不然伊丽娜早就在第一回合被打昏死过去了。然而李明蕊并没有因为占据大比分优势而对伊丽娜发起猛打猛冲，则是继续实施井条有序的拳脚进攻。不过伊丽娜的状态还是受到了损伤，再不及时进行更改，伊丽娜还是会遭到李明蕊的中拳轰炸。李明蕊难能可贵的是，他并没有被对方吓到。是，有时候我们一看到对方好壮，可能会吓一跳，就心里会有压力。对，而且是以小打大。这个李明蕊这个后直拳，果然是这个河南省的拳击冠军啊，真的是名副其实的冠军。对，比赛拖到第2局，然后如果想以 KO 方式结束比赛的话，可能还要2次读秒。对，目前这个身为荷兰拳击冠军李明蕊已经开始在自由搏击擂台找到他自己的风格。是。伊丽娜的抗压能力非常强大，面对李明蕊的重拳出击，依然可以稳扎稳打与李明蕊进行对峙。看来伊丽娜在中国练习的中国功夫并不是白练的，虽然是被压制状态，但伊丽娜一直将距离控制在中远距离。毕竟李明蕊的臂展不是很长，对比之下，在中远距离伊丽娜是略占优势的。没问题，现在就要抓住2次独8，第一次扣2分，第2次扣1分，所以第一回合就是10-7。是。所以李明蕊其实不要慌，转身再次，然后不要着急，还可以找到对方这个拳法的空当。对，其实过去李明蕊的转身后摆拳命中率没有那么的高，但是今天命中就中了。哎，好的后摆拳又有前摆拳，对了，后摆拳，哇，这个拳法变化相当的多，所以对方不知道他要打哪里。是，对方其实报价并不是特别严谨，而且在晃了，那么现在在晃了。好像一直在晃，对，这脚尖都翘起来了，对，一直没有恢复过来。对，我觉得这个都是训练方式不对，空有这个身体素质。他教练你说，只要李明蕊不出现很大很明显的失误，那么伊丽娜就会一直处于水深火热之中。此时此刻，伊丽娜什么都不会想，只想如何对李明蕊发起主动进攻，抢夺回来在第一回合所失去的点数优势。不过李明蕊可不是什么善茬，李明蕊可是一位可以创造奇迹的女孩。后肢挂前摆是加后摆，哎，李明蕊找到了这个进攻的感觉了。今天 Irina 她都没有用她的腿，其实她转身后摆也是相当强的，在打 Gloria 差点击倒对手。其实她的拳法是她的特点，因为她有拳击的功底。对，我刚刚说是南方选手都没有用腿，光跟对方拼拳，是他拳没有李明蕊好啊。然后最后呢？那接下来要小心，就是李明蕊在第3回合体力会下滑这个缺点，要注意一下。只是比分应该没有问题了。那么在第3局怎么样抓住机会？对，给对方重击，我觉得对，比分完全没问题。对，其实不要去得点了或者命中率了。我们不得不感叹，这个南方选手他的意志力真的很顽强，是，还是身体素质很棒，就是我抗击打能力很强。像他去打 MMA 也对到一个全球最强的巴西柔术的女子黑带，也被降服了。光有力气没有用，对，要有技巧。是。OK， 这就是太漂你不用，他也会帮你给的。第3回合开始了，李明蕊虽然一直占据大比分优势，而且还掌握着比赛节奏，就是无法直接终结掉伊丽娜。也不是说李明蕊打出的拳头力量不重，只能说伊丽娜的抗击打能力强，抗压能力绝对不能小看。别看骨瘦如柴不禁打，其实伊丽娜的实力十分全面。膝上头，但是差了一点。其实身高并不占优势，但是呢，有自己的一套打法。后置前摆往里压
这个脚不要受伤啊，稍微滑了一下。好，我们看到对方的这个眼角也是是受伤了，这个打法太笨了，对真的是。现在已经是李明蕊的时间了，是，对，现在蓝表演方选手的时间了只能游走，对但是呢，他也没有躲掉对方哎拳的，能力。转身，伊丽娜能撑到现在这个时候属实不易。这个伊丽娜不仅打过自由搏击，而且还打过拳击和 MMA， 凭借雄厚的武术功底，在各个擂台上都获得过很多优异的战绩。时间拖得越久，李明蕊内心就越愤怒，就越愤慨。是很重的，是要注意一下，开始用腿法了哦。再来一次啊、这时候动作都不对了，已经是身体肌肉都已经其实蓝方选太累了手他有这个套路的这种基础，对，可以做一做这个现在已经做不出来了，做不出来了，太累了，太累了。就是在使用他的力量方面呢，就是没有效率，是那协调度也都不见了，对甚至他不应该有那么差的一个协调性了。我以为他的协调性会很好，对，就太紧绷了。可能他在做这些翻滚的时候是没问题，但是打拳遇到李明蕊，把他打了几下之后，他就太紧绷可能了，打懵了，对。对。因为一般来说，全程都在主动进攻的李明蕊，进攻攻势也减少了许多，不过还不足以让伊丽娜抢走比赛节奏。时间正在1分1秒流逝，伊丽娜从第1回合开始深陷劣势，到了比赛尾声也没能抢夺回来优势。再这样打下去，就算李明蕊终结不了伊丽娜，那也可以凭借点数优势获得比赛胜利。看来李明蕊其实也累了，是想要在第4局 KO 对方获胜，可能也很困难。我们再可以观察一下这个蓝方选手他的后直，他的后直其实把手臂伸出去而已，肩膀跟这个腰的力量都没有进去。这个我们看到一般真的是女子选手很少见，然后对方这个肌肉这个线条特别漂亮，是，而且有腹肌哦。对。但是呢，他这么强壮，也没有比较好的抗击打能力。好的，全场比赛结束了。是，我觉得李明蕊今天拿下这场比赛。比赛结束了，伊丽娜能坚持到比赛结束属实不易，一直到比赛结束，伊丽娜都没能将点数优势抢夺回来。不过李明蕊也是不甘心，明明第1回合获得了很多优势，即使拼尽全力也无法击倒伊丽娜。倒地了还没回来。这王腾真的可以跟他们。现在宣布比赛结果：1号裁判30比25，2号裁判30比25，3号裁判30比25。比赛结果，红方胜。最终，李明蕊获得了比赛胜利，成功凭借大量的点数优势取得胜利，成功将伊丽娜斩于马下，为中国功夫证明。大家感觉李明蕊打得好的话，请多多点赞，让更多人看到李明蕊的硬气。